好了，没有人和你抢，没有狗和你抢啊！这个小藏獒是表现得非常的护食，这是原生态藏獒的一个性格特点。每当这个生人或者是有其他这个犬只到了它跟前儿，它的性格会变得比较暴躁，这也是藏獒天生既有的一个护食特点。护食或独子是藏獒的一个天性。小藏獒在四个月之后就要养成它独立生活的一个个性特点，禁止陌生人去抚摸它，禁止家里面的人去抚摸它，让它在性格特点这个方面上形成一种独立自主的一个个性特点。大家对小藏獒的培养是怎么看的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给出你们的观点和看法，谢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。